眼望去，整片山头覆盖冰晶，配上蓝天闪闪发亮。24号凌晨5点多，玉山北峰出现-5.2度低温，下起雾凇，就像仙境般梦幻。除此之外，平地也是冷飕飕，冷气团发威，夹带湿冷空气南下，低温、大雨、强风三重夹击。再撑一下，周二白天开始回暖。28号之后，乃至于这个周末，整体来说天气都是比较稳定的。温度上，刚刚也提到了，冷气团是影响到礼拜二的清晨，白天之后，我们看到全台各地的温度普遍是持续到回升尤其到228连假，各地的高温普遍都会来到25度附近迎接3天连假，温暖好天气，只是开车要注意，容易起雾。不过下周3，全台再度变天。3月5号之后的这一波冷空气，目前看起来它的强度至少会是在大陆冷气团等级，那影响的层面会以中部以北以及花莲以北为直接降温的一个区域。那其他地方日夜温差会变大，锋面加上冷空气又要来袭，春天后母面，天气变化大，出门记得穿好穿暖，可别着凉。寰宇新闻陈燕瑜、黄轩轩台北采访报道。